当队友三人都去 P 城的时候，鲨鱼一人却又独自单走发育了。而 P 城这样的钢枪圣地，大概率是会有队伍选择落伞的。有一队，但是不确定敌人是否要和队友贴脸猛刚，所以鲨鱼作为队伍里的打野仔，也时刻关注着队友的情况。有一队队友直接敢打，我来重点盯一下这个。快跑，队友！二号突然要撤离的一句话，直接给一号整蒙圈了。那你小子，不是该打吗？再次打开地图观察队友位置。这个一号，这二号带着三号跑路，真是和鲨鱼一样出生啊！啊，不是这样吧？然后往后面前转吧。而鲨鱼一般路过战壕，都会开箱拿一手光子白给的二级套，还不忘开麦刺激一番一号队友。一号，我们走了，不管你了。落基山脉下的神庙传来响枪，一万场的海岛经验来看，必定是坤哥无疑了。沙琪玛简单一个撞击，轻松拿捏，而一号队友却已经对三人失望透顶了。还得是你们呢。没想到这里的坤哥还不止一个，鲨鱼赶忙出枪收下人头，远离研究所，毕竟这里可以称得上是埋骨之地。但贪心的习惯依旧没有改掉，继续沿着山脉周边转悠，没想到遇到了一个同行。鲨鱼先手机瞄 AK 骑射，轻松撂倒。啊你啊！你老爸呀！敌人的突然出现，让鲨鱼一度怀疑是不是窥屏的狙击仔，将其淘汰送往下班飞机，随即再回头舔包香香。经此一役，也是又让他给装到了。你知道你的对手是什么段位吗？鲨鱼一刻也不想在此地过多久留，果断驾驶老马载具离开，奈何速度没有海岛其他车辆跑得快。这就让我想起来最近我换了台二手车，因为上班距离太远了，所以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21款的特斯拉 Model 3， 没想到只花了99,000，比新车便宜了13万多，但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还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现在去瓜子搜车好省，你也能99,000买特斯拉，千万别错过了。打野一路装备已经成型，再次路过落基山脉，老远就看到了坡下野区敌人发射的超级空投，只不过目前没有发现人影，只能蹲在树后静等出手时机。没舔啊，许久敌人才缓缓拉出香香神器，惨遭鲨鱼无后座 M417 连点疯狂输出。难受的是对方烟雾拉满，无论如何穿烟伺候都未能补掉淘汰，想要猛攻也不太现实，毕竟不确定对方具体人数，所以为了寻求稳健只能先离开此地。可鲨鱼偏偏要嘴硬一波。算了算了，不打这一队了，等下会被举报的。根据地图圈行，也是绕了一大圈来到了废墟高点，想不到水城也有队伍刚拿到位置，鲨鱼逮住一人果断输出。这叫很蠢。六倍 M417 开镜硬是瞅了两坤年，又来一队闯入了镜头之中，直接让此刻的水城彻底沸腾起来。哇，全来了全来了，敌人激烈内斗起来，原来还不是一队，鲨鱼瞅准一个小可爱再次连点输出。可惜敌人有掩体遮挡，加上覆盖了烟雾，鲨鱼不好补人，但没想到的是对方居然一个个徒步拉出来了。由于 M417 配备了消音配件，以至于敌人根本不知道是哪里打的，让鲨鱼成功斩获了一个淘汰。随着毒圈的再次刷新，知道这里大概率不会有位置，也是立马走人。安全来到圈边，队友的位置是粘圈的，结果鲨鱼偏偏不去带一手，硬要冒险舔包，甚至把队友的标点当成了耳旁风。打呗，我看能不能打得到。即便依靠自救器成功活命，但是有寡妇村队伍的疯狂集火，鲨鱼再次被撂倒在地。辛苦运营狗分了一整局，结果到头来等于白打了，气得鲨鱼决定给对面来个豪华套餐。举报！